别人吃我大龙虾，看我今天整不死你。二航，小明，我来啦。走。今天没吃大龙虾呀？没吃。看我给你带来啥。到饭点了也没有大龙虾，你看我给你带来啥。你洗好了没？快了！再不吃，我那两个钳子我也给你吃了。那上次给我扎个毛巾，真麻烦。来。